象跟他分手的吗？差不多是，就是玉林哥说早上没啥鸟用，晚上鸟没啥用。你这么正，他竟然还不碰你哦？他其实上一任也是，温迪也是啊。我们女朋友都有一个复仇者联盟，就是都有一个痛点，反骨啊。反骨某人。先生啊，培根哦，大家已经都忘记了，大家已经忘记了，直接忘记这件事情。没有，我刚才就说不是那个吗？他说对啊，哦，所以你上一个真的是他，对啊，所以他私下是正常人，他私下不是，就是那个样子。他好像不喜欢跟女朋友做亲密的事情，对对对，大家都知道。啊，为什么你知道？因为他好像有讲过，他有问过你为什么会这样，是不是？我忘记了，我只记得他不喜欢做，不喜欢跟女朋友做。所以林相，你是因为这样跟他分手的吗？差不多是，就是玉林哥说早上没啥鸟用，晚上鸟没啥用。玉林哥好的，他在叫我进房，进房。林相，没鸟用。他竟然还不碰你哦！他其实上一任也是，他的上一任也是啊，温迪也是啊。我们女朋友都有一个复仇者联盟，就是都有一个痛点。你没有赖群、啊？没有啊，我们都有一个痛点，就是说已经一年了，他竟然都碰都不碰我。对，真的是差不多这样子。你们下次可以问温迪。好，然后林湘，你说那个雅涵的男朋友是一个网红，然后对一个网红，然后现在在开服事业。是厉害的网红吗？哦，你认识哦？我朋友啊，女朋友，女朋友。谁？讲出来不真的会不知道。谁啊？就是真的是路人，是不是？就以前录节目的朋友，就算 KOL 啦，现在 KOL 对啊，不重要，意见领袖不重要，反正已经是前男友，已经分手了，已经分手了。所以你前男友是很糟的人吗？不会啊，他很 OK 啊。有碰你？会碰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有鸟用，有鸟用，有鸟用，鸟有用。跟我很常出事，然后出事的时候就先寻求他的帮忙。所以他大概是出什么事会找你？他什么事都找我。对，最近一次一些八卦新闻不好说。八卦新闻，对，就可能被跟拍啊，然后就是曝光什么的，然后我就觉得啊，怎么办？我之后要怎么办？然后就问他，然后他就会叫我没事，好好放松。而且这件事情我是瞒着他的，然后后来就是他其实有点难过，但是他就是想要先照顾我的情绪为优先，先叫我别担心，没事会好转。然后他后来才跟我说，他其实很在意我竟然有把这个小秘密没跟他说。对，但因为我当下想说，就是这个新闻出来，对他的情绪一定是影响很大。哪一则新闻啊？很多则新闻。有一则最近比较大条的，对，就跟一个人手牵手走在路上吃串烧。哦，那不是你男朋友吗？是好好朋友。对啊，好朋友干嘛牵手？现在的人比较就是哪有好朋友谁会牵手？我们也会牵手啊，女生女女啊。好啦，反正就是这个新闻。所以你男朋友被抓，你男朋友被偷拍到了。嗯，然后他是一个路人，对不对？不同圈子的人。对对，很会运动的人。对，很会运动的人，很会打球的人。啊，棒球队的吗？是啊。要他自己讲出来。对。对了，反正我觉得他情绪影响很大，然后当下，但是那你一定知道他男朋友是谁啊？他不知道，我瞒了他超久的，你连他都瞒，我连相处的时候我都瞒，他所有人都没有一个人，没有一个人知道，而且因为这中间就是我都一直在关心他，说最近怎么样，他一直在对我说谎。啊，这很值得生气耶！我够朋友，其实蛮生气的，因为我就觉得很难过，因为我什么事情都告诉他，但是因为。基于我觉得他很听你有男朋友，你也会告诉他？对，如果我有的话。但是因为他是一个非常听话的人，就是我经纪人可能就是跟他说，不要太说什么之类的，这样可能怕我们说漏嘴，对之类的。然后，但是因为新闻一出来的时候，他当下马上是先来密我，因为他可能觉得说，我可能会因为这件事情很在意，所以我觉得他的情绪波动的当下，他还先来照顾我的情绪，我就觉得好吧。就算了，就先安抚我的心情。对，雅涵是支持这段恋情的，因为也并也不就是爱情这种事情，不是姐妹说了她就会做的。对对啊，毕竟她前面都可以瞒着你了。对啊。所以她跟你哭完之后，你有没有跟她发脾气？
说你为什么不跟我讲这件事？我是在事后，就是过了一段时间跟他说，其实那件事情我还蛮生气，有点失望，对你有点失望，对。然后他就说，他就有点撒娇，就是说好，我知道，他其实知道我有点失望什么的，所以他才第一时间来跟我说这件事情，有来跟我道歉这样。